黑牛奶，很早了，现在早了。好，把当时的牛肉，它的米粉的颜色，也馅也饼，比较基础的。其实说韩语，보니귀여워라，귀여워。然后我知道漂亮是예뻐，보니예뻐요，예뻐요。我们终于正式出去玩了。跟大家翻一下我的包包吧，不过今天这个包不是正常的包。我来拿一下我里面的，涂个润唇膏吧，好干啊，机场。这个眼药水消红筋还有那个去痒效果特别好。 Good Cult 虞美人，还有一支就是如果身边的人都用大牌唇膏的话我也用一下。还有几支就是我超爱的 Into You 的颜色 W6 C5 EM10 和 EM21。 这片是我等一下要敷的面膜，这个给 Marco 用的，的确是便宜一点但也很好用。飞机上要用的漱口水一人一个，这个是他包里就是他自己一直在吃的放回去。然后这边的话有隐形，不过这些都是我随机拿的小样，然后拿个护手霜我觉得蛮有必要的。韩国比香港要干很多，然后飞机上酒店里都挺干的。其实我是想找个卸妆的去卸妆的。哦，这是消毒的，放我包里。那我包里还有什么？蒸汽眼罩，然后就是这什么，一个面霜，又是一个面霜。然后这个是一个卸妆膏吧，然后一个洁面，然后一个水，这个水也蛮好用的，欧莱雅的这个真什么系列吧，感觉是媲美兰蔻那个精纯系列的。这个是我自制的水油喷雾，然后这一次去韩国我要买那个空姐喷雾了，其实就是一个水油喷雾，还有这个润唇膏。好了，我现在要自己去卸个妆，在洗手间卸妆，我就不带相机了。check in 了，他们好好啊，给我们很早呢，现在才9:30就让我们入住了。但是他这边是一个连通房，不过我好喜欢这个装修啊，这个小沙发感觉也挺好躺的。然后是 city view， 但我觉得外面就还好。这个是吧台，这边有一面很大的全身镜，但是我现在好素啊，还在喝一个牛奶，这牛奶是一个咖啡牛奶。然后这个是衣橱，真的很有家的感觉。它这边好像做的是酒店式公寓，它是不是还有一些大的房？对，然后这洗手间我也很喜欢，它有点像那种澳门巴黎人的那个香槟套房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浴缸，我们昨天坐飞机红眼航班所以没怎么睡，机场来酒店坐的那个机场大巴超好睡。好了，我们等行李来了，然后好好洗个澡。就没用这种胶囊咖啡机了，我感觉人家的咖啡机好漂亮，这个乳白色的其实是，但这个光线太差了。放这儿还可以，但这个应该是放那种小的 espresso， 甚至有点想家里面也买一个这种小的胶囊机了。算了，我们家已经两台大的咖啡机了，只不过真的觉得很方便。我大概好多年前用过他们家的，真的挺方便，然后我自己还把它扛到了我当时的办公室，就希望我跟我身边的同事都不需要走几步路直接用上咖啡机。其实胶囊咖啡弄出来的也挺有油脂的啊，好烫，一下子醒了。虽然我本来就挺清醒的。好了，我再去收拾一下我的衣服。来首尔的第一天，这里的光线呢实在是有点暗，反正简单看一下穿搭吧。这是 Sage 的一个透视的裙子，是 Always 的。鞋子的话是我超爱的小银鞋，给它配了一双银灰色 bling bling 的袜子。我们现在去找瑜伽，拜拜。我好养生，你好养生，是有红豆冰，有芝麻冰，还有芒果冰。这个是吃药单，这是我们的饮料文件，这是我的。
有虾，还有那个 avocado。哎，那我可以。哦，然后但这个量，然后我们心里分也不是分量小团。我感觉我还是睡眠不足，举三脚架有点手抖。怎么样？你们决定了吗？我们在坐飞机，坐飞机。我们在勾搭，就是他们去成都一块儿。我们晚上在搞机票，现在有点不是那么清醒，怕出错。十号来，那这样子吧，那就九号直播。啊，你可以干，可以。礼拜六，对，直接干嘛？礼拜天，我还没约呢。我们刚排了很久的队，终于进了 Supreme， 然后给他，哦不对，他自己给自己买了。两件 T 恤，瘦的真有一件你也能穿。刘佳回去工作，然后我们现在就像那种流浪的小孩，等他，等妈妈下班。这个好用，可以再买，还是直接买两个？哎，好用再买，回去试。我们香港喜欢穿的保守，哎，怎么是一个组合？哇哇，好好，真的好用。先喝了，啊、很好喝。因为太困了，对，它喝的好浓很厚。偷偷的要开一包小零食，然后晚上给你们做一个开箱。我在 Olivia 一样随便买了一点点东西，好划算呢、啊。怎么样？他频频点头。然后他为了来韩国，特地剪了个头发，实在是不好看，我就不给你们看他了。酒店房间的光线实在是就是比较太暗了，所以来洗手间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今天去 Olive Young 买的一些东西。然后大家去 Olive Young 的话，记得随身携带护照，可以直接退税。我忘记买那个了，空姐喷雾，就是那个水油喷雾，明天得买一下。它一盒里面有六片，等一下可以试一下。我们从香港过来，真的觉得这里好干啊。然后又是 Tourism 他们家的这个，他还送了一个十毫升的，这个可以旅行的时候用，它本身的一个补水精华。这个包装吧，说实话我觉得挺简陋的，也是今天晚上用，急需补水。然后还有买了个 Lily Braid 他们家的眼线液笔，我买的是这个02号色的深棕色，好像是买一送一，我觉得就是挺漂亮的。03我觉得颜色太浅了，然后这个02我觉得就刚刚好，还蛮漂亮的。因为我戴的那个这个深棕色也是快干了，不是快干了，是已经很干了。我发现我这次戴的这种笔状的好像都是粉粉嫩嫩的，小奥汀的一支水眉笔，这个就是那种一边是非常非常细的水眉笔，然后还有一头是染眉膏，还有一支带的是，怎么开始分享带的彩妆？卧蚕笔，一头水，一头这种蜡笔细细的。其实我来韩国还想买一支叫什么 PC 什么什么的 PC Berry 嘛，但那个好像在网上买比较方便。然后是两个 Clio 的睫毛膏，这个比较适合长睫毛，让你的睫毛更长。还有一个，哇，这个也是很火的，超级可爱，也是 Lily Braid 他们家的。哦，这个就是也是一个，哎，看着颜色很离谱的，可以用来打底的腮红。我带的一个其实类似吧，
反正都是那种看着很离谱的颜色，但禅音这个我用来打底，然后再上别的腮红，就会感觉哇，好嫩的。大家真的可以试一下，看着离谱，上脸显嫩。哦，不行了，我要去卸妆了。然后我隐形好难受，这个好像也是韩国的牌子吧 ？AXC， 噔噔，很可爱吧，又很方便。哎呀，感觉皮肤好嫩啊，有点那个这个，涂个水。欧莱雅这个精致这个水，它是有一定厚度的，但是完全不黏腻，用着怪舒服的。安心的精华，眼霜带了东边野兽的一个小样，这个，再来一个油一点的精华，雅顿的这个小唇珠啊，哎，我肚子在叫，今天晚饭吃太早，这个。珠比金色的那个珠少油一点，蛮舒服的，很好吸收。出来旅游我一般带的护肤品都是比较基础维稳的，这里实在是太干了。